下来讲的人类的第五个感觉就是听觉、嗅觉、味觉跟视觉的最后一个叫皮肤觉，它的头化现象没那么明显，全身皮肤都有这个东西。好，那我们的皮肤觉包含了触、压、冷、热、痛，其中冷热合并叫做温度觉。好，那你看下面这个图，就把各种不同的感觉受器画出来，给大家一个概念。原来皮肤觉的受器长相都差很多，多到我们高中不太可能介绍这么细，只会跟你讲啊，触、压、冷、热、痛不同的感觉，因为光是触觉就很多不同的受器，然后长得都不同，有些是有特化的皮膜细胞，有些是神经末梢自己特化，有些只有神经细胞裸露，都有什么情况都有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示意图，你看有这么多不同的感官。不同的感觉受器，请看我现在圈起来的都是比较表面的，轻触觉是不是要比较表面？当然喽，轻轻摸就有感觉，如果你很深层，你轻轻摸根本没有感觉，所以轻轻触觉位于很表面，冷觉也很表面，而冷觉受器很多，人类对冷比较敏感，对热比较不敏感，这我们等一下会提到。好，那冷觉受器是远多于热觉受器的，为什么人类对冷要比较敏感？因为人类祖先刚刚度过一次冰河时期。那一次的天择让人类必须对冷敏感一点，因为对冷不敏感，哎，我不觉得冷啊，这些个体都冻死了。所以天择下我们对冷比较敏感，那现在全球暖化会反过来不知道。好，那痛觉呢也会从表面到深层都有，所以这些感觉当中会有机会分布到表面的就是轻轻的触觉，轻触觉还有冷觉还有痛觉。好，那我就以痛觉为例，各位有没有这个经验？翻考卷、买新书、翻新书的时候啊，被割到了，就一看没有流血耶，可是会痛，有没有这个经验？好怪哦，为什么会痛却没有流血？因为你割得很表面，痛觉已经在痛了，但是血管在皮、真皮跟皮下组织才有，你只割到表皮，表皮没有血管，所以你割到的位置还没有血管，所以你没有流血，但是会痛，代表。痛觉神经比血管更表面，你割到表面而已。像这种没有流血会痛的，你大概压它一下或是不管它，可能一小时后你就慢慢没有感觉了，它很快细胞就开始长回去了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看几个感觉，触压热热痛的冷热就是所谓的温度觉，它是感应温度的变化哦，不是感应绝对温度，你没有办法把手指伸进水面然后就说哦 28.32 度，你又不是温度计，你只能说诶这个水很比空气还要冷，哎，这个水比空气还要热，你感应的是空气的变化，好，真正的变化。如果温度变化很慢，必须要温差够大，你才会遮得到温度变化。OK， 这是温度改变慢。如果温度改变快一点，它只要改变一度，就是哦变热了啊，变冷了。好，好，当温度降低到15度以下或45度以上，除了冷热觉受器之外，痛觉受器也开始反应。所以太冰你摸会痛。太热会摸会痛，不是只有冷热觉了，连痛觉都产生反应了。好，那我们的冷觉受器呢比较多，而且也比较表面，那热觉受器比较少，那我刚刚说了，因为我们刚度过一次那个冰河时期，经过天择。好，那痛觉受器呢有几个特质，全身都有分布，它的特性一，它是裸露的神经，它并没有特化的构造，就神经裸露，一旦被刺激到它就会产生痛觉，它不容易产生适应，就是你不会说痛啊，隔一阵的时候应该就不痛了吧，就像嗅觉一样我疲劳了，不会，痛觉很难疲劳，因为它是警报系统，警报系统不可以疲劳的，如果那个闹钟铃声你听久了就习惯了，那就不是好的闹钟了，它就让你一直痛，所以你在痛的时候就一直痛一直痛一直痛。但另外一个特质哦，它也比较不敏感，也就是它不容易引发痛觉，所以痛觉有几个特质，不容易引发痛，但是一旦引发了痛它就不容易关掉，对不对？好，比如说轻轻摸你，你都不会觉得痛，要用力打你一巴掌才会痛。但是一这一痛就哦，痛好久、哦，不痛则已，一痛啊就要痛很久，来警告你，你今天受伤喽。好，这是痛觉的一个现象。好，那我们这之前讲到发炎哦，发炎会分泌组织胺啊、前列腺素啊等这些发炎介质，这些发炎介质会让你的痛觉神经变灵敏、变敏感。所以再讲个经验，今天我用手去摸你的脸，你不会觉得痛，但如果你的脸上有个 OK 呢？你在摸那个凹痕的地方啊，好痛！不要摸我。哎，其他昨天摸你这里不会痛，为什么今天摸你痛了？因为这边黑青了、凹痕了、发炎了。发炎的时候，它分泌的发炎介质会让痛觉神经变敏感，轻轻碰就会痛了。甚至有的时候啊，你在发炎的时候，比如说你膝盖发炎，你凹痕打排球手受伤，你根本不要摸它，你都会清楚的感觉到你的心跳在跳动。因为里面的动脉的脉搏那个震动一下就是哦痛一下痛一下，所以各位有没有 OK 过那 OK 的构造会痛一下痛一下，或是牙痛然后这边痛一下痛一下，那就是脉搏的震动，
所以根本不要量脉搏就知道、哦、我现在心跳大概每分钟72次，因为这痛，那痛一下就是脉搏动一次哦，所以敏感到这种程度哦，可感应到脉搏。好啦，以上我们就把痛点讲到这里，下面这边的养诀我们就不介绍，因为养诀目前还在研究当中，有些人会身体奇痒无比，那养诀是什么呢？它跟痛觉很相似，但它是因为某些物质引发这个神经产生电位变化，而让你产生很痒的感觉。好，以下是痛觉受器的说明。痛觉受器呢，按照它的神经的形式分为两大类，有髓鞘的跟没有髓鞘的，有髓鞘的神经传递速度比较快，没有髓鞘的神经传递速度比较慢，意思就是说你的痛分为快痛跟慢痛。可是要讲谁听得懂嘛？通常有髓鞘的神经它是快痛，快痛就是剧痛，很鲜明的痛。那所谓的无髓鞘神经传得比较慢，它就是所谓的闷痛，这个痛是闷闷的，就是不是很强烈，但是一直持续在那边讨厌闷痛。好，牙痛有剧痛也有闷痛，牙痛其实要看你的状态，筋痛就是闷痛了吧。对，因为我看教科书都说筋痛比较偏闷痛，我不知道啊，我要问大家啥？那它的如果神经是传的比较慢也比较持久，就叫做闷闷的痛，就是这边的传递顺序比较慢。那你刚刚说还有按照它的位置，我是皮肤在痛叫浅层的痛觉，我的深层痛就是肌肉受伤、肌肉拉伤或关节病变叫深层痛，还有就是内脏痛，内脏也会痛啊，胃痛、肠痛。对不对？子宫痛，子宫痛就是经痛了。好，以上是痛觉。不一定，可是它可能强烈啊，它就很快传到人脑里面。比较鲜明，比较剧烈。那就代表你受伤很严重。就代表。那你的经痛代表你最近子宫比较敏感，或是子宫最近有什么状况，它痛比较明显。也许哦，痛会痛昏过去的哦，保护你自己哈、哦。好，那最后我用这个做补充，这一页都不用管它，全是补充的。我用这一页在讲触觉受器，代表其实我们的皮肤受器真的好复杂，光是触觉受器有这么列出一部分，那它们的长相都不同，也是不同的特化结构，包含什么 Ruffini。Klaus, Pansinian, Meissner, 哇 ，Merkel， 这样一堆不同的，所以就知道哇，一堆还都是这些外国科学家的姓命名。所以皮肤觉太复杂了，光是个触觉手机有这么多种触觉，所以你就知道你摸着你的脸那个触觉是很复杂的，因为它有不同的触觉手机。好，以上我们就讲到我们的那个皮肤觉。